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阿生。这个水灯是因为浙江的一个漂亮女老师报的课哈。我们今天特意带了两只黄鳊鱼，一只黄瓜鱼去打窝，千万不要让它失望啊。我们现在打窝吧。打窝，黄瓜鱼200块钱，黄鳊鱼200、600。好了，我们过三四天过来盘它，先把钓鱼传给你。几天后。登上这个美丽的四雷岛，这边风景非常好啊，对面都是台湾海峡，就是台湾海峡了。Hab die Welt verflucht, in den Wind gespuckt und salziges Wasser geschluckt.Als wir den Anker warfen, war es himmlische Ruhe. Aber, Hanna!老师赚到了，哇！还有，家人们，带你们看一下那个阿生呢，在下面啊，在下面抽水坑，然后带你们看一下我们这边的风景啊。我现在在山顶上哈、啊，他的那个坑里面啊，在抽水坑。今天给你们看一下我们家的风景啊，哇，海景啊，非常非常的漂亮的哈、啊，你们可以看一看哈、啊。抽的差不多了，你看都干了，来抓鱼。哇，第一只就红骨了。哇，包骨。哇哈，包骨，1斤多。哎，哇，赶紧八爪。哇，这么大石头，八爪一只，1斤半，漂亮。啊，土哥，小土哥啊。哇，小黑条这么小了，人家放生啊！哇，乌头，1斤半，来带鱼！哇，躲在这里面！哇，夹着头！哇哇，这只太大了吧！这个起码有个7、8斤吧？7、8斤不止吧？好，上台了！哎，进去！哎，哇哈，龙胆！漂亮，1斤哈，鱼都是躲在这里面。哇，又一只，2兄弟啊！哇，很冷，水很冰啊！这上面摸，哇，都是小小的，你看。都这么小了，人家一起放生啊！哎，啊，这条可以，这条半斤，我们等一下带回去啊！哇，又一只龙胆，3只，哇！这，哦，哇，真贵，半斤左右哈，漂亮。黄瓜鱼跟黄鳊鱼打窝的效果不错啊！哎，哇，我不要啊！哇，躲在洞里面，珍珠斑，来，这里，哇，龙胆又一只，漂亮，7、8两。这边走过了，去上面看一下，这个水坑。
好猛扎！哇，这里我看见鱼了。珍珠斑鱼搁浅了，哎，这里还有，哇，又是珍珠斑，哎，进去，哎，上面找一下，哦，这里还有，哎，这里什么鱼啊？哇，这么大，哇，哇。什么？哇，会咬人！搞啥？这么大了，有三四斤啊！阿婆发财了！来，进去。还是黑雕，哇，雕哥，一斤半哈。来，再找一个。这里。哇哈！我以为是石头，你看红色的，原来是八爪。这个白爪漂亮吗？蜘蛛网一样。哎，哎，这里还有一只，哎，可能父子俩哈，出来被阿森一锅端了。哎，再找一下还有没有啊？再摸一遍。我们要仔细，哎呀，你看，这是我们前几天打过的这个剩下骨头很臭，对呀，臭逼逼的，你看手，啊，差不多我们摸了三四遍了哈，你看，这家那个美女老师啊，你看这两只都可以值1000块钱了，赚花了，还有这个正贵哈，一斤3-400的。还有石斑3-4只啊，红骨乌头很多，还有八爪3-4只，估计这个鱼货可以值2-3千吧，2000多吧哈。阿伯，哎，来，我们回去。啊，这别人的东西啊，来，回去了阿伯，小心点。哇哈，这个路很难走。哇，今天那个美女老师撞翻了，这么大一桶，提都提不动啊！生跟阿峰两个，来，我们这两只小奶雕哈，帮那个浙江的女教师啊去放生一下，她还没结婚啊，祝她早日找到她心目中的白马王子，去吧！这就是。就是爱，这就是。好了，我们今天鱼货抓的差不多了，估计这个鱼货可以买那个2000多一点哈。那个美女老师应该赚到了。这样我们视频就拍到这里了，喜欢阿森赶海的加个关注，点个赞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拜拜。